手搓太阳，30米大砍刀。这次的大红鸟烈焰星神太带派了。作为元气3部曲第一部，烈焰星神啊，那是帅到起飞。可惜老板这个玩具不说还以为是霹雳火和力霸天。我当年还介绍过，老粉丝真的是双重回忆杀了。等了这么多年，大红鸟这次直接把造型做到了极致还原。一开始我还以为是魔改，看剧中啊，它就是张力十足。对比一下这个，是不是一模一样？一起来看看目前最还原的烈焰星神。这次的包装正面是无限闪光的招牌姿势，背面是详细的刻画和姿势展示。没想到的是啊，正面可以掀开，是开装式的包装，能够清晰看到里面的产品内容和相关的内容介绍，又是一波回忆杀。打开以后是双层吸塑包装，感觉实物比想象中小了一点，到头顶是18厘米左右。从整体造型来看，它完美复刻了动画中的形象，线条流畅且富有张力，细节相当精致。玩具的配色也十分考究，全身都是金属涂装，特别是胸口的火焰纹路，看起来非常的细致，让烈焰星神就像从动画中走出来一样。全身的关节以金属材质为主啊，所以拿在手里还是有点赘手的。面雕这里是灵魂，这次的面雕很正，但是两侧的虎牙呢，对比剧中感觉小了一点，不够立体。不过整体的辨识度还是很高的。而展开替换的胸甲和手臂蓝色的车窗一样，有一层透明蓝色零件，加上银色打底，效果很棒。替换胸甲对应剧中的闪光炮，臂炮也是通过替换键来实现展开的效果。感觉臂炮展开以后，要是有个开火的特效键就更好了。这次的可动表现不错，头部左右转动无干涉，脖子的球冠拉开以后低头没毛病。你看这个幅度，就是抬头的幅度不大。肩膀这里肩胛前后有翻折可动，方便摆姿势调整。同时胸部两侧有蝴蝶关节，不仅可以前后翻，同时也可以上下抬肩。手肘是双段关节，翻着大概有120度左右。腰部这里有一段弯腰可动，负责前弯，这里还有造型键避让，而另一段关节负责左右侧摆。这款我感觉最大的问题啊，就是这个胯关节虽然采用了金属材质，但是呢没有下拉关节，就导致前踢90，后踢90，这个幅度刚刚满足刚需。侧踢超90，根部呢还有平转。膝关节这里的联动效果很不错，膝盖金色零件划开以后，整个内部膝关节金属零件看起来格外的性感。脚掌前侧接地幅度很大，脚尖又可动，前后脚掌一起转动来接地。来说下背后的铲斗啊，说实话挺佩服当年的设计师的，铲斗变成类似翅膀的效果，真的别出心裁。这次在铲斗根部这里还给了关节来调整，但是 C 后关节啊，担心时间长了会松动。整体的可动表现还不错，摆各种姿势毫无压力。手型给了3对替换手和一副默认的握拳手，其中还附带了2把不同尺寸的星魂剑。说大的这个是星魂巨剑，设定上有100米长，非常的有张力啊，还原必杀开天辟地斩。最后就是专属地台，上面有烫金的烈焰星神的标识，底座后方还配了支撑支架，支架可以调整长度，结合点还有锁扣来固定，通过胯部下侧的孔洞来结合。总的来说啊，这款烈焰星神主打还原和可动性，比较接近万代的 SR 超合金，造型方面值得肯定，也是我梦中的烈焰星神。实际存在的问题就是部分地方比较扎手啊，而且大腿的根部啊竟然没有下拉，不过整体的完整度依旧令人动容。谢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质检员大鹏老师，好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